真的是他。这股能量难道是你？我就知道当年玩走他的至尊骨后就应直接斩草除根。此时除掉他仍不算晚，若等他成长起来必然是天大的祸胎。纪灵大人何在？纪灵大人方有未归。如此只能动用羽身法旨了。那破法旨威力不过尔，又要拿出来丢人现眼吗？无知小儿，那羽身法旨法力无边，你摧毁的不过是虚神界的投影罢了。那就来试试。雷魂空，雨如愿，诸孽妖，反风言，神在堂，龙为翼，至于天地间，风雨自吞吐。妄图对抗神命意志，今天就是你的死期。我最后再问一次，大魔神现在究竟在何处？大魔神被石子藤之石魔灵湖的一位尊者引到城外去了。其后的事儿你自去问石子藤。你们倒推得干净。该走了。什么？你刚吸收了神明意志，若此时动手会坏了平衡。今日还有事，暂且放过你们。以后。这么多年，我一直都在担心石昊小少爷。要是有人知道他的消息，记得扫二维码告诉我哟。
寻不到哪里有幸与你的脱口，寻不到沉沦是否会有尽头，宿留昨日上涅槃中嘶吼，谁与谁的倾诉是火中邂逅，就算磐石化作巨鳌的刀口，就算烈日降下知己的诅咒，等着那个人不可说不言不由，不管不顾想念像烈烛狗，一些缘都已没偏偏回首，一些缘都此生交错时候，我一目尽头把把日子溜走，唯有最后续一份守候，一些缘都已没偏偏回首，一些缘都此生交错时候，我一目尽头把把日子溜走，不知道如何磐石化作巨鳌的刀口，就算烈日降下窒息的诅咒，等着那个人不可说不言不由，不管不顾想念像烈烛狗，一切源头已没偏偏回首，一切源头此生交错时候，哦，一目尽头把把日子溜走，唯有最后续一份守候，你一切源头已没偏偏一切源头此生交错时候，一目尽头把把日子溜走，不知道都